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。那今天呢，我要拍的就是我的 slime collection。对，那首先呢，我就是会从小的开始。首先呢，就是我有的这个 crunchy slime， 对，这个是第一个。对，那时间的问题我会快一点哦。然后呢，它就有4个，这2个就是一样的，然后这个也是一样的。今天也是会看到萌哦。你看呢，它这样子拉呢，拉这样，然后我收回来，我按它就是有那些泡泡爆掉的声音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如果是没有放这个 room band 的，没有crunchy的呢，我怎样拉它都不会出。对，这个有点黏，我就放一点点的这个我的 detergent。对。要实在是太难睡，那我就这样放啊。哇，对，这样，它就是没有那种泡泡声，就有一点点。嗯，够了，它就不粘了，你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最大的，来呀！好，让你们看。就是你摸它的触感啊，它的触感就很恶心的。好，剩下的这个就把它放进去了，太黏了。对，好，对不起，你们就看不到。那我会把这个片段 skip 一下。好，它就好了。不是很黏的，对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是这个，对，它就是原本呢就装在这个罐子，我就把它换了，对。你认识这个公婆的？她是我女婿的妹妹啊，你们2个怎么会跑来这里？哇，好多泡泡啊！你看。你女婿的妹妹啊，偷东西呀！偷东西？他才偷东西！他3个月前猫也敢爬，证据在我手里。经理，你看。看背影，倒是挺像。就是这样。是很像，但是绝对不是他，你误会他。你是他的干妈，你干嘛帮他说话啦？就你这样的干妈，就有这样的干儿子，难怪大嫂不让你接近子通。啊？喂，你干嘛你？你说我什么问题？不是我干妈。手机拿来。
都说你冤枉他了。怎么样？冤枉的好人是不是应该道歉啊？ sorry 啊。哇，哎，那么没做人，你看什么？对，这个就特别的好玩。他刚才就是融化了，我刚才就放了我的那个。什么时候说不去？我刚才的事情就足以证明我的能力，像我这种人才不可以流失啊！你刚才没有去，我一定会的。算，是我怕了你了。苏书记，交给你了。谢副经理，谢副经理，哎，副经理，你酒啊，拿出来。那个疯婆子是你女婿的妹妹，那你女儿是我干姐姐，干姐姐的老婆是我干姐夫，干姐夫的妹妹，我跟她有什么关系啊？没关系啊，怎么对人家有兴趣啊？我对那个疯婆子啊，你疯啊你！我对她有兴趣，我自己也疯了。干嘛问那么多啊？我只是越想越气，怎么说你也是他长辈嘛，说话应该客气一点，那么没礼貌，说一句 sorry 就上成了不合规矩啊。Sorry 很过，你是不是让人家跪下来给你敬茶？那倒也不必，我气量没那么小。听到没？如果你想在这工作，就别给我惹是添麻烦，不然就马上回家。干嘛你等来我最乖呢？懂，别去了，有礼物重。好，那先回家，喝醉先打电话，我来接你啊。拜拜。哦，真的是你啊，丁哥公，今天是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你们看不看到？原来你是在这里当妈妈桑的。对呀，走了一个女儿，现在又来了一个爸爸，真是好日子哦。我有走过吗？就走了，干嘛？好，那今天的 slime collection 就到这里了。那其实就没有多少了，对。好，那个电视的声音就对不起了，刚才到现在我忘了。然后呢，喜欢我的影片就帮我点个赞，还有订阅我的影片的话，还有你要并且分享。如果你们不喜欢我这个影片，就帮我硬点个赞哦，拜拜。